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今不见贼水无尾闲道人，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贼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生佛，五蕴浮云空气来，三毒水泡须吃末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贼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苦，无审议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沉静未曾谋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水无念，水无声。若实无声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云着。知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者根源佛所应，斋业行之我不能。摩尼之忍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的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，见不然。水中作业真廉德，常独显，常独步。达者同勇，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茂翠骨刚忍不顾。穷世子阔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盒，道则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远，八节六通心地运。上是一嘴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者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彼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二眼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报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切威，天龙游江海涉山川，行尸枉道未参禅。自从是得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终欲风刀长坦坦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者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疑之容日何忧喜？日升山自然惹，晨云幽睡长松下。悠有静坐也增加，
去居安居时潇洒，结局了不失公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自相不失生天福。有日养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本，一超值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日进琉璃含宝月。既能竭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绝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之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淤。降龙波折虎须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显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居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捉杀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去有招空并亦然。凡日必逆而陀佛，舍妄心取真理。其舍真心诚巧为，谁人不了用修行？真诚认者将为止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日无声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击法鼓，不耻云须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纯痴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叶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者。一切数据非是据，与无灵者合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。体若虚空勿压暗，不离当次常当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。不可得中这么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法门开无，大师门开无永色。有人问我者何中？报道摩尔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盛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贼修。相狂惑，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事，第一迦叶所传灯，28代须天记。法东流日持土，菩提达摩为初子。6代传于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？真不立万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镜上痕。横过尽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遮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
气盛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驾门，愤不灭辞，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厌世更尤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参禅林无杂事，欲觅深沉狮子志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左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随众祸，3岁便能大笑否？若是也甘知法王，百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悟人前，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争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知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成讨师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使他尊宝有何意？从来正等皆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贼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乘清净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欲小害，空前纸上生死者。子子为业枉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是在。居哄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丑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孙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嘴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者。为某大士顿辞语，有日何日消霜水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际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易销得。魂骨脆身为执着，一计了然超百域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藉此如意之，信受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日铁轮争顶上悬，定慧严明，日可冷，夜可热。众魔不能坏真说，驾象峥嵘满净土。水见螳螂能计策，大象不有一兔境。大物不居于小者，莫将管见谤苍苍。未了无君为君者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莲宝齐鲁灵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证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
云雷震开雾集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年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成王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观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天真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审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视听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黄粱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时刻。1刻再刻3刻4刻5刻6刻7刻8刻9刻10刻10。爱想起舞诵经回向舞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辉煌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子仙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回母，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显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三草普渡，无灾无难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自所自导圣旨昭阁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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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。